章台夜思，唐·韦庄。青色怨遥夜，绕弦风雨哀。孤灯闻楚角，残月下章台。芳草已云暮，故人书未来。乡书不可寄，秋雁又难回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凄清的瑟声在长夜发出哀怨的音调，而伴随着哀怨乐曲的又是秋夜悲鸣的风雨声。孤灯下又听见楚角声哀，清冷的残月徐徐沉下章台，芳草渐渐枯萎，已到生命尽头。亲人故友从未来此地，鸿雁已往南飞，家书却不能寄回。